Hello, Cookies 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Wendy， 来自 Ivan Baking。 喜欢我的影片可以订阅并且开小铃铛，收到我最新影片的通知。谢谢你们的支持，好让我们的这个频道一起成长。今天一起来做传统鸡蛋糕，就是龟巴葫芦。刚烤好，外壳是酥脆的，里面是柔软蓬松，很香的蛋香味。在一个烤盘当中，加入中筋面粉、玉米淀粉，用汤匙把它们混合均匀。好了之后，把门铺平，取一片的斑斓叶，先把门剪成一半，之后再剪成小片，这样子可以给我们的面粉有一点的斑斓香。平均的铺放在上面之后呢，送进预热烤箱240烤3分钟，上下火不开旋风，在第四层烤。烤的目的就是要让面粉干，这样子可以帮助里面的内部柔软啊。它面粉干了就可以了，面粉不需要烤到变微黄色，记得哈。然后趁热的时候把它们过筛下去另外一个碗当中。取出斑斓叶，就用刮刀来免掉这些颗粒。加入一些盐，再继续把它们混合均匀之后放一旁备用，然后彻底的凉透。在这个时候准备鸡蛋糕模具。今天我用的是这种传统的花型，还有类似鸡蛋型的模具哈，用软软的毛刷呢来抹油，尽量用一些没有味道的食用油。第一次的话要抹多一点，而且要抹在每一个角落、每一个线条都要有哈，因为如果抹油不够的话，它会粘模具的哈。之后把模具送入预热烤箱240度烤15分钟，上下火不开旋风，在第四层烤。在这个当额，在个小碗当中敲开鸡蛋，今天我用两颗 Grade A 的鸡蛋，建议你们来称重量哈，116克，因为鸡蛋的分量在这个食谱非常重要。之后用中高速来打发，打发30秒之后加入西沙糖，之后再继续打发。西沙糖要分成3次来加入，所以每30秒就加入一次。加入第二次，继续中高速打发。30秒过后，再加入最后一次的西沙糖，继续用中高速打发。我们要打发直到它变成这样子，3倍大，而且开始变白，稍微有纹路了之后呢，总共打发到2分钟30秒，测试它是有纹路的，而且可以画8字形。可是它的纹路在现在呢会很快消失，而且有一点的稀，很就是蛮有流动性的哈。在这个时候改换成用低速来打发多2分钟，这样子可以帮助鸡蛋霜更稳固一些。所以我用我自己的搅拌器呢，全程总共需要打发4分钟30秒。之后来测试一下浓稠度，它可以画一个很明显的8字，而且它的纹路很慢消失，流动性也比刚才慢了，变成这样子粘稠有彩带型的，这样子的程度就是我们要的。这个食谱呢，鸡蛋霜的浓稠度非常的重要，所以要很注意。在这个时刻分成2次过筛，加入面粉混合物，
先加入一半，就用刮刀以轻盈的翻拌手法来混合。记得要轻，不然鸡蛋霜里面的空气呢都会笑泡了。只需要混合直到没有看到任何干粉就可以停止。最后再过筛剩余的面粉混合物。继续的用刮刀来轻盈的翻拌。翻拌碗旁边还有中间，记得不要翻拌过度哈，因为如果鸡蛋消泡烤出来就会很硬，所以要非常的注意。好了之后，把它们加入一个裱花袋当中，方便我们导入模具哈。所以呢，它的面糊是有彩带型的，而且带有光泽。现在我们的模具已经预热好了，所以呢，加入面糊之前呢，记得模具一定是要热的。这个食谱大概可以做23颗大，还有27颗小块的鸡蛋糕。如果模具够热的话呢，烤出来就不会粘，或是不会粘着我们的模具。加入热的模具当中，那个面糊就会开始微微的膨胀了。把它们送进预热烤箱，240度烤12到13分钟，上下火不开旋风，在第四层烤。烤的时候它会膨胀，之后回缩变成黄金色就好了。我们要趁热的时候立刻把它们脱模，用2只竹签来帮助我们。如果模具够热，而且够多油的话呢，它就可以很漂亮的取出来，非常的可爱啊，这是小花。不粘烤盘的，烤出来会听到有一点脆脆的声音哈。放凉一些，敲一敲，就开始变脆的。第二次的话呢，抹少许的油，动作太慢的话需要预热模具，热了之后再加入面糊。因为我拍摄的关系，所以慢了一些，就需要重新预热。再挤下剩下的面糊，之后拿去烤。烤好趁热，立刻取出模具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些的状况，如果鸡蛋打发得不够，或是打发过度，就会消泡，所以呢会相对的小、矮还有黑。现在第二个状况呢，它的面糊食谱我有尝试加了香草精还有牛油哈，可是加了之后呢，鸡蛋糕纹路确实明显了，可是它变得很快软，而且没有蛋香味，比起来呢是会小一些的哈，没那么蓬松了。所以我们的鸡蛋糕龟巴呼噜就做好了。小时候很常见的一个食谱哈，新年的时候会吃，马来新年的时候会吃。来看看一下，非常漂亮的小花，最传统的形状，敲一敲是不是很脆？刚烤好的外壳是脆脆的哈，可是内部是柔软蓬松的，而且很香的蛋香味，听到吗？每个都是脆脆的，撕开来看。哇，很漂亮的内部结构，绵密的，可是是蓬松的哈、压下去有一点的沙沙声。
烤好之后立刻吃，口感是最佳的。如果隔天的话，建议你们拿去预热的烤箱140烤一个3分钟来弄热，让它们回温，它的外皮就会酥脆回去了。所以希望你们尝试做这个食谱，充满童年回忆的一个传统食谱，希望你们喜欢。那么还没看我上个礼拜的视频请记得观看，还没有订阅我朋友请记得订阅我，还有记得关注我在我的 social media， 我的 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。 下期见，拜拜。